各位同学好，我们这支影片要来讲第六章6.4.1 Omega 方程。Omega 就是垂直运动的那个 Omega。那这个 Omega equation 是我们做天气预报的时候最重要的一个方程式之一。这个是我们之前讲过的准地转涡度方程，这个是涡度，涡度随时间的变化，然后它会等于，涡度的平流向，这边是绝对涡度的梯度，然后这是地转峰，所以这个是涡度平流向，还有一个垂直拉伸向。那这个准地转涡度方程，我们可以把它改写一下，像第二排的这个式子，就是我把它用重力位放进去改写哦，因为重力位你微分两次，在空间上微分两次之后，就会等于相对涡度。那这可以直接套进去改写。那再来，我们也可以把它用重力位趋势。去代表它，所以就是这个重力位随时间的微分，我们会把它写成 kai，所以最后这个是改写过以后的准地转涡度方程。我们在整段垂直运动的时候，就是这个 omega 的时候，其实不会直接用这个方程式。虽然说在数学上面，你只要知道这个 phi，然后你对它取 Laplacian，然后就反正套进去。你原则上是可以找到 Omega 的，但是实际上我们不会这样做。就是在大气里面，我们最关心的就是垂直速度到底会多大这样子，因为它会影响到层云降雨的现象。垂直速度没有办法直接计算，因为它的数量级相对于水平的风场非常的小，所以通常我们是用诊断的，不是用预报的。诊断垂直速度就有非常多种方式。像我先讲右边这个哈，右边这个是事实上是第三章3.5.1那边会讲，那一章我上个学期在上的时候把它跳过去了，因为其实那一章讲的大部分的方法我们实际上都不会用，所以如果你有兴趣知道有哪些方法可能可以用来诊断垂直速度的话，你可以自己读，但实际上大部分的方法都有蛮大的瑕疵的。那这边这一节里面他就举了第三章的其中一个方式叫做 kinematic method，那它主要就是用连续方程，连续方程把它垂直积分之后，下面有它简单的叙述。那它的问题在于说，这边会去算水平风场在垂直方向上的平均，然后再把它对空间做微分，这两个像它的大小会蛮相近的，但是符号是相反，会一正一负，所以它大部分的数字都会互相抵消。所以你只要有大约10%左右的风速误差，在算这个浮散场的时候，你就可以造成将近100%的误差。现在回来讲左边这个，如果我们要利用准地转涡度方程来诊断垂直速度的话，它会比右边这个方法好，比较准一点，是没有错。但是它的问题是出在这个重力位趋势，就是这个 kai。重力位趋势是重力位要对时间偏微分哈，那我们在算新的重力位的时候，就是要把它积分的意思，对时间做积分。那实际上的气象观测，尤其是高空观测，我们就是放探空气球，所以一天正规的观测会放2次气球，也就是说你这个 partial t 这个时间的解析度是12小时，事实上是相当低的，所以这一项的计算 partial phi partial t 去 partial t 的这个重力位趋势计算。会因为时间解析度太低而造成这一项的估算有比较大的误差，那就会影响到最后你去诊断垂直速度的时候的误差。那我们这一节要讲的 Omega 方程是主要在天气学上我们用来诊断垂直速度用的方程，那它的方式就是结合准地转涡度方程还有热力方程，那这一条一样就是准地转涡度方程，我们可以把它对压力做微分，然后这一条第三条这个是热力方程，这个的话就是我们取那个 Laplacian，就是在水平空间上把它微分两次的意思。然后微分过以后的式子我都写在上面，大家也可以自己微分看看，然后对一下看你有没有微分错。好，那他们微分过以后，你就会发现说会有一项会长得一模一样，虽然现在写的顺序不太一样，上面这个准地转涡度方程的 Laplacian 还在括号里面，那下面这个是
拉普拉选是后来去的，所以在外面，但是其实应该可以看得出来这两项是一样的。那所以我们就把下面这个等于右边这里有三个项，就把它带到上面那个式子里面。那我们再把有垂直速度的项，就是你看这一个有垂直速度，然后涡度方程的话最右边这项也有垂直速度，我们就把它整理一下，有垂直速度的都移到等号左边，然后其他项全部移到等号右边。那我们再把它进一步整理一下，就变成下面这个红色框框框起来的，这个就是 Omega 方程。你可以看到 A 的这一项， A 的括号里面这部分，我们前面在讲那个中立位趋势方程的时候有看过一个类似的，就是在空间上微分两次的那个 Laplacian 的符号。 B 这一项就是涡度平流，绝对涡度平流。 C 这一项就是厚度平流，然后 D 这一项就是非绝对加热。那我们现在来比较仔细的讲一下，这刚刚有讲过B 这个绝对涡度平流项，然后 C 是厚度平流项。那这两个项在物理意义上面是不一样的，它代表不同的大气过程，就是上面讲的这个不同的东西的平流，但是它们两个大部分的数值是可以互相抵消的。那这个你就要把 B 这一项把它展开来，就是它这边中括号是绝对涡度平流，然后再对 P 对垂直坐标微分，所以你就要把这个括号展开来，所以你要对地转风对 P 微分，然后绝对涡度这个项要对 P 微分，要把它分别微分，所以这个可以自己导看看。那 C 这项也是， C 这个也是中括号在这边，然后外面有一个 Laplacian， 所以你也是要分别对地转风这个 VG， 还有对厚度，就是这个轨点厚度这里，要分别把它取 Laplacian。 那这个可以自己把它展开来，展开来以后应该就会长像我下面写的这两个式子这样， B 会等于这两项，所以前面第一项就是我对地转风先微分以后得到的，这边地转风微分在这里，然后第二项是我对涡度做微分，然后 F 的话是行星涡度，是科氏力，所以它不会随着 P 改变，所以这个对 P 去做微分的话是就不见了。然后 C 这一项也是我就取 Laplacian， 所以前面第一项我们先对地转风取 Laplacian， 那这边就是 UG X 方向的地转风，然后 VG 是 Y 方向的地转风，这两个分别取了 Laplacian。那第二项的话是我们对这个厚度也是取 Laplacian 在这边。我这边有特别把那个Laplacian 啊还有 partial 还有归点这个符号的顺序稍微调整一下，这样你可以跟上面这个式子对照，就是这两项会长得一模一样，所以它大部分的值可以抵消，指的就是最后的这两个项他们会抵消。那前面的 B 和 C的第一项呢， B 的第一项这个会远大于 C 的第一项，会远大于下面这个项。然后再来就是中纬度的非绝对加热，通常我们可以假设它是零，所以我们就可以把Omega 方程等号左边的 A 不动，但是它可以简化成只剩下 B 的第一项，就是这个框框，其他的这个抵消，这个太小省略，然后这个是零这样子。好，那 Omega 方程看起来很复杂，但是我们把它简化后它就变得只有一项而已，非常简单了。这个的物理意义我们来看一下，就是这个地转风对 P 做偏微分，就是你地转风在垂直方向上的风切的意思，这个就是热力风。所以如果你忘记热力风的定义的话，你要回去复习第二章的内容，那边有讲热力风。所以这一项的物理意义就是我由热力风产生的绝对涡度平流的效应。那这个 Omega 方程在使用上面就非常方便了，你只要有某单一时刻的 Phi 的那个重力位，那我就可以直接套到这个公式里面，马上就可以算出 Omega， 就可以诊断出垂直速度，不需要做时间上面的积分。你可以跟原本的准地转涡度方程比较，原本的准地转涡度方程的话，你的重力位会需要对时间做微分，那用 Omega 方程就不需要了。那这个方法还是有一些缺点，就是我们做观测的时候，去观测重力位的时候，如果
这个中立位场有太多杂讯的话，因为这里要取拉普拉旋，有时候取拉普拉旋的时候就会有比较大的误差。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个示意图，这是一个典型的发展中的潮汐系统，这个是水平的平面的图，实线这个是500毫巴的高度场，虚线的话就是这个这一条哈，这个虚线是500毫巴的等温线，就是温度场的意思。那我们的热力风会平行等温线吹。再来我们看潮线，潮线的话要看高度场哈，500毫巴潮线在这边，就是这个实线凹下去的地方，这个就是我们的低压槽，所以这是潮线正握度最大的地方在这里。那我们刚刚有说热力风会平行于等温线，所以这边会有热力风。那这话是北半球，所以温暖的空气会在南边，然后冷的空气会在北边，所以热力风会平行等温线，然后那个暖区会在你的风向，你现在假设你是那个空气指点是这样吹的，那你的暖区会在右手边，所以热力风的风向一定是这样吹。这边是涡度最大的地方，热力风又这样吹，它就会把这边涡度最大的空气往东北方这边带，所以在红色曲线圈起来这个地方就会有正涡度平流，那这个正涡度平流是由热力风造成的。再来就是在这边，所以这边我没有画，但是极限的这里是负涡度最大的地方，然后你这边会有热力风往东南边吹，所以在绿色虚线圈起来的地方就会有负涡度平流，一样是热力风造成的负涡度平流，就是这个这边热力风在这里，然后这是相对涡度的梯度。那好，所以正涡度平流在这边进来，所以这里会有正的涡度进来。那这边拉普拉旋，如果你还记得的话，就是 Omega 的拉普拉旋会正比于负的 Omega， 然后你这边是正涡度平流，所以等号右边是正的，意思就是你的拉普拉旋 Omega 是正的，那就表示你的 Omega 必须要是负的值，所以在正涡度平流的地方你的 Omega 会是负值，那 Omega 负值的话就代表会有上升运动。那同样的，如果你是负涡度平流，那你等号右边这里就是负的值，那你拉普拉旋 Omega 是负的值的话，表示你的 Omega 本身必须要是正的值，那所以这个绿色曲线圈起来这个地方你就会有 Omega 大于0，也就是下沉运动会在这里发生的意思。好，那我们回来复习一下纵观尺度运动的特征。第一点就是我们涡度场会接近地转平衡，然后温度场要符合静力平衡，一跟二这两点如果符合的话，我们就会称呼它是这个大气是达到热力风平衡的状态。我们这一节另外有讲说垂直运动的话可以单由重力位诊断出来，就是由我们这个简化过的 Omega 方程可以诊断的出来。这个垂直运动产生的目的就是要维持一跟二这两个平衡可以一直维持成立的关系，所以这个垂直运动其实就是次环流，上面一跟二这两个是主环流，那次环流的产生是要维持主环流的平衡的状态，也就是热力风平衡。那作业六我们要其实就是复习刚刚讲过的东西，解释 Omega 方程的物理意义，那说明涡度平流对上升运动的影响，这边只要用简化后的 Omega 方程就可以了。